欢迎回来，日行追踪。铁达尼号沉没满100周年，詹姆斯·科曼隆推出了3D 版的电影，许多人进入电影院里头重温旧梦。15年过去了，当年一起看电影的情侣，或许身边已经换了新的人，有人或许已经结婚生了孩子，画面上也变得更加的震撼人心。不变的是，灾难当前，人性种种挣扎，高贵与卑鄙，自私与无私的情操，依然是赚人热泪。同时，也让我们深刻的反省：高傲的人类以为自己无所不能，打造了一艘号称连上帝也无法让它沉没的船。但是，为什么最后还是沉没了呢？现在传出其实有阴谋论，包括了船公司为了要赚取保险理赔，用调包的方式让一艘出事连连的船只来代替铁达尼号出航。继续，我们要告诉您的是您不晓得的关于铁达尼号的故事。鸣笛声响起，码头的群众仰着羡慕眼神，目送船上乘客航向美好前程。1912年，这艘被誉为不可能沉没之船，从英国横跨大西洋到美国，是航向另一个新国度，却也航向悲剧的开端。Let's stretch your legs. Yes, sir. On ahead, full, Mr. Moody. Very good, sir. 铁达尼号当时制作之后，被称为是史上永不会沉没、最豪华的船，所以其实它的船票是很贵的。以头等舱来看，单程从英国到纽约大概就要台币10几万，当时的票价是4500多美元，换算台币就是10多万，将近20万。铁达尼号被认为是一个航海技术的代表作。有人说，就算上帝亲自动手，他也无法弄成这艘船。当时铁达尼处女航在世界造成轰动，船长约翰史密斯想借此大展身手，下令全速前进。但是横跨大西洋的航线中，冰山危机四伏，铁达尼号闪避不及，撞出了世纪船难。Fucking me! Pick up, you bastards! Yes, what do you see? Iceberg right ahead! Thank you. 当时呢，那个观测人员就瞭望台的人员，他们呢，脸扑在寒风中。那这样的一个寒风呢，影响了他的视力，然后再加上，据说，有人呢，发现，冰山其实在他们航道上，可是当时的船长呢，为了要加速前进，就是希望能够创造纪录，那忽略了这个警报，于是呢，下令船呢加速前进。还有我们说那个铁达尼撞冰山错，它是切开的，右舷的前面割了很长一段口子，所以你这样关闭闸门来不及了。因为冰非常硬的，跟钢铁一样。它那个是铆钉船，铆钉船就是这个板跟这个结合的时候，用一个铆钉一个钉子放下去，然后两边把它把它固定这样。那以这个来讲的话，这个地方有洞，这个地方就蛮脆弱的。假如我们一般钢板来讲的话，碰到冷的话，它会变脆，会变脆。脆的意思就是经不起打击，你一撞击，当然就破一个洞。一瞬间天摇地动，船方第一个时间研判只是船的侧身受损，但是全船分为16个水密舱，铁达尼号良好的防水措施，使得它在任何4个水密舱进水的情况下都不会沉没。但是冰山划的这一刀，刚好划破5个水密舱，铁达尼号失去平衡，迅速沉没瓦解。From this moment, no matter what I do, Titanic will founder. But this ship can't sink. She's made of iron, sir. I assure you, she can. And she will. It is a mathematical certainty. How much time? An hour. 2 at most.
它那个水密舱上面变成都有还有一个缝在嘛，然后有缝的话，那个水就会一直蔓延过来，这水进去了，那因为那个我们叫那个船头是往下掉的话，那个水更容易进到后面的舱，那后面舱的话，那就越来越沉。前面又在里面就装了水，又蛮大的。那这里呢又很重，就像我这样跳扁担，炮塔就断掉了。灾难来的突然，让所有人惊慌失措，逃命无门。船上一共有2000多名乘客，却只有20艘救生艇，平均一艘只能搭载40人，生死存亡之际，人性的丑恶尽现。还有那个救生艇是数量不够，原来是你们看历史是32艘，但是只放了20艘，那何以验收通过？这个不可解的。还有它没有信号弹，很多事前的这种工作不该下的，因为他处理好第一次。Will you give us a chance to live, you limey bastard? I'll shoot any man who tries to get past me. Get back, bastard! Get back! We had a deal, Dad. Any more women and children? The money can't save you any more than it can save me. Get back! 300多名欧美的富商名流抢搭铁达尼号首航，但沉船之时，再多金钱也只是毫无用处的纸张。有男人假扮女人争取求生机会，也有人随手抱走甲板上的小孩，然后一脚跳进救生艇逃命。100年前，欧洲阶级观念仍重，就连逃生时也有先后之分。Please stay calm. Look, G, make sure everybody you've got your life belts on. 1912年4月15日凌晨2点20分，铁达尼号的船尾部分在水面悬浮了一会儿，便缓缓地没入海中。1500多人随着它的消失而葬身大海。铁达尼号的沉船之后留下的谜团，到目前为止仍是众说纷纭。1912年，英美两国召开的事故调查听证会上，一大票英美绅士们争得面红耳赤。有人认为这起灾难很可能不是意外，而是人为操纵的阴谋。据说这个阴谋论是在讲说，因为当时铁达尼号它所属的船公司即将要破产，那可能因为面临破产的一个问题，它有一些高达这个数百万英镑的债务即将要偿还。那船公司因为也无力偿还，所以想要打算疑似诈领那个巨额的保险金，透过这样的一个船公司疑似自导自演这样的一个这个船难事件的发生哦，他用这个铁达尼号的这个船的名字，然后而且用他的一个首航的名义。可是却利用另外一艘船去狸猫换太子，就是另外一艘即将太除掉的船在那边发生事故，然后才导演这一场世纪大灾难这样的一个船难悲剧。原来英国白星航运还打造了另一艘姐妹船奥林匹克号，这2艘的外观非常雷同。由于奥林匹克号事故频传，保险公司又不理赔，因此白星航运资金调度陷入困境。据传，在股东 J.P. 摩根的建议之下，想出了狸猫换太子之计，把铁达尼号换成奥林匹克号。但也有专家学者不以为然。你这船出海的时候都有码头有那个欢送，那个不会错了，那船票印得清清楚楚，除非几千张票全部作假，那可能性太低了。船公司疑似诈领保险金，其实有迹可循。先是股东 J.P. 摩根原本大张旗鼓表示要参与铁达尼号跨世纪的处女航，却在出发当天声称身体不舒服，临时缺席首航仪式。他其实帮很多人，他有一些巨商富贾，还有他的一些周遭的亲朋好友都有订了数十张的一个船票。可是包括在 J.P. 摩根在内，这个船公司的老板。在他包括他本人在内，在那个前一天的时候，那个铁达尼号出航的前一天，就是事件发生前一天，他就突然退票，没有定位，没有上船，然后而且呢，隔天还看到就是说他跟他一些情妇在那边约会。铁达尼号
出发后的第2天，随船的航运公司主管伊思梅不顾可能撞冰山的危险，怂恿船长加速航行，在大西洋乘浪狂飙。最令人不解的是，原本的冰山观测员被临时换下船，还把望远镜锁在柜子里。替补上的冰山观测员竟然没有带望远镜。铁达尼号少了航海基本配备，也成了致命关键。God, it's bloody cool. You know, I can smell us, you know. What it's near. Bollocks. Well, I can, all right. 用现在21世纪的眼光来看，什么 GPS 定位等等之类，船上应该也会有罗盘啊，也会有一些什么望远镜等等的一些设备。可是为什么在这样一个世纪首航的这一艘这么巨大的一个邮轮上，却找不到相关的这个罗盘，甚至说像还有这个望远镜的这些设备？你好像就不打算开出去，而且是故意想要让这个船在那个北大西洋上的时候，就故意让它迷航，甚至可能要撞到冰山。当时有媒体发现，航运公司偷偷派了一艘神秘的船，循着铁达尼号的航行路线跟在后方，用意为何，至今仍是未解谜团。还有就是一个船公司当时还准备了一艘船，就是当时有一个船长，还有带了一些10几名的一些船员在船上，可是却没有乘客，然后几乎也是相同的路线到那边，好像疑似要去救这个铁达尼号的这个船的成员还有乘客，但是因为阴错阳差，没有在规定的那个集合的时间，原先他们所计划的时间跟地点到达那个地方，而且据说那个船长跟那个原来的船员他们搞错方向，搞错位置，所以就因为这样子没有去救到那1500个那个铁达尼号船上的乘客跟他的成员们，所以导致这个更大的灾难跟悲剧。世纪灾难造成上千人丧生，阴谋论的传言甚嚣尘上。但后来，英国铁达尼号协会予以驳斥，因为铁达尼号的确获得保险公司的巨额赔偿，但大部分用来赔偿给罹难家属。阴谋论的真假无法得到证实，不过电影的成功早就将铁达尼号事件美化，而这个传言无疑是戳破浪漫的幻想。让人不寒而栗的就是在铁达尼号发生事故前14年，1898年，英国作家摩根·罗伯森写了一本名为《徒劳无功》的小说，内容刚好也是描绘巨轮沉没的故事，和铁达尼号有许多雷同之处。他就讲说他是19世纪末嘛，他说未来有一艘超大型的邮轮，载了多少人，名字叫 Titan， 他用名词 Titanic 是形容词，巨人族，然后载了多少人，然后出海被冰山。好像他事先预知一下，而沉船70多年后，竟然传出罹难的船长和船员奇迹似的生还，而且年龄和长相跟失事时完全相仿，仿佛穿越了时空隧道。那这个遇难的妇女呢，穿着他们20世纪初的一个英式的服装，那于是呢，她上船之后自称她是铁达尼号上的乘客。叫文尼考克，然后据说他是29岁，那是因为船难一发生，然后他就昏过去了，被醒来就被弃置在冰山上。就是说可能有一个什么管道，有些人停留，就时空这样的静止状态，那个像船长他活在100年前那个模样，他自己可能也不知道，或者类似进入冬眠状态一样，那其实可能就是在那精神恍神之下，已经过了100年。但他的苍老速度还是以前那个样子。他的讲法是说，他当时就要求船员不要救他，但是他被一个大浪给冲到冰山上，于是跟冰山共存。但他在后来描述说，他的时间是停滞在那个地方，所以就让我不禁联想到百慕达三角洲这种平行时空交错的一个现象。但是他的船难地点跟这个百慕达三角洲距离还是有相当的距离，所以不应该。没办法把它套上在一起。那我又联想到另外一种讲法，其实之前就有发生冰封人的说法，他可能被抛射到那个冰山上面，然后可能他是被冰封，然后整个细胞活化程度全部下降，然后等到它融冰之后，它又再度苏醒。铁达尼号的未解之谜并没有随着时间更趋明朗，阴谋论让沉船悲剧再蒙上一层阴影，船长乘客的生还传说更添神秘色彩。
而铁达尼失事距今已满100年，人们对它的好奇从未间断，甚至投下巨款多次深海探索。但是铁达尼选择告别短暂的璀璨，带着谜团永远葬身海底。您还记得电影最后罗斯答应杰克要好好的活着，果然他活出了非常精彩的人生吗？铁达尼号的生还者有很多人的确也活出了灿烂的人生，像是知名的网球好手威廉姆斯，他在冰冷的海水里头泡了好几个小时，双腿麻痹。获救之后，医生告诉他必须要截去双腿才能够保命，但是他拒绝了。他靠着坚强的意志力复健，更在1924年的巴黎奥运会上夺得了网球混双金牌。历经了生死交关，人变得更坚强，也更加的热爱生命。我们休息一下，要带大家来看看大海凶险，除了船难之外，最让人害怕的就是幽灵船。船都好端端的飘在海上，可是为什么人都